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摄影师洪峰，今天给大家分享10个户外人像的小技巧。哎，但是户外人像没有小姐姐啊，我的小姐姐呢？好，欢迎我的模特小姐姐甜甜同学。Hello。好，今天我就带大家实拍甜甜，给大家讲解一下十个小技巧。好，下面我们开始吧。第一个小技巧就是我们不要一上来就一顿猛拍。首先我们要跟模特小姐姐首先简单的交流一下近况，然后跟她交流一下她喜欢的风格，交流之后呢，然后我们就拿起相机，然后找模特小姐姐一些比较好看的角度，我们可以拍模特小姐姐一些侧脸啊、局部，还有她的一些身上一些比较好看的地方，我们先发现一下，然后可以拍她的一些手指啊、一些细节。头低一点，把左手放在腿上。第二个小技巧就是我们要选择合适的焦段，像我这次选择的索尼的55-1.8人像镜头，像佳能尼康的话可以选择50毫米还有85毫米的人像镜头。第三个技巧就是我们可以选择适合的前景线条，通过线条来形成引导，这样会形成一个很好的参考。像这个栏杆我们可以形成一个前景，做一个前景的构图。抬头往远方看，不用看镜头，脸再转过来一点，下巴低一点，好，睁眼睁眼，两只手都靠在上面。好，第四个技巧就是我们不要一直拍模特小姐姐看镜头的照片，我们可以让模特小姐姐融入在当前的环境中，让她享受当时这种环境，然后我们再去拍摄，去抓拍她这种在环境中的感觉，拍摄这种人与环境结合的这种照片，这样会很自然。然后第五个小技巧就是我们可以借助一些人工的道具，像三棱镜，这个可以放在我们镜头前面，产生一些前景虚化，看上去会很唯美。我带点微笑。当我们拍摄模特小姐姐不知道如何构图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假装模特小姐姐坐在一个正方形的箱子中，把相机的位置放在这个正方形的8个边角上，如果是在上面的边角，我们可以往下拍小姐姐，然后如果我们相机是处在下面正方形下面这个角的话，我们可以往上拍模特小姐姐。好，下面我们给大家实际演示一下，我们假装模特小姐姐是坐在一个正方形的箱子里面，外面有一层箱子，然后我现在把相机放在这个正方形的最左上角这个位置，然后这样拍小姐姐，小姐姐看我一下。好，我们可以得到左上角这个角的照片，然后我们右上角这个角度拍摄模特小姐姐。好，我们又可以得到另外一张。然后我们在这个正方形的左下角的位置，我们可以仰着拍模特小姐姐回头看的这个低头看的照片，下巴低点。好，这是左下角的这个角度，然后我们可以在右下角这个角度再拍摄模特小姐姐的照片。
交叉。然后我们要避免人物大的关节的裁切，像模特小姐的膝盖位置，我们不能裁这种膝盖大的关节的部位，我们要裁切小腿的位置。这是错误的裁切，再给大家演示一下正确的裁切。好，第九条就是关于模特小姐姐的 pose， 尤其是模特小姐姐的腿部 pose。 我们拍摄模特小姐姐腿部的时候，模特小姐姐腿部千万不能平行的这样放着，我们需要模特小姐姐把她的右脚往前伸，然后左脚往回收，然后右脚放在左脚前面，哎对，然后她的右脚脚尖往下压，然后她的方向一定是要往镜头这个方向斜45度，这个脚这样会显得腿会长一些。好，下面我们拍一张看一下，把腿再往前伸一点，45度。然后第十个技巧就是，当我们环境光线特别暗的时候，我们就需要用闪光灯来补充一下人物面部的光线，我们来平衡一下人物面部的光线。好，首先我们拍一张没有闪光的照片，我们看一下背景曝光正常的照片，人物欠曝的照片，然后把闪光灯打开，拍摄一张人物面部受光的照片。当我们打开闪光灯之后，人物面部的受光就会得到补充，这样就能平衡我们背景的光线，这样能达到一个平衡。两只手都往后，这样对，腰摆把腰挺起来，哎对，舒服。好，再拍摄一张没有补光的照片。好，这张是没有闪光的，我们再把闪光灯打开，补充一下现场，补充一下模特面部的光线，来平衡一下面部跟背景的曝光。下巴低点，酷一点。好，我们再拍摄一张没有补光的照片。好，我们打开闪光灯，拍摄一张补光，头低，下巴低一点，头低一点，身体往我这边倾一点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到此结束，希望大家能喜欢，同时也能用到我所说的几个 tips， 也同时辛苦我们的小姐姐甜甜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